我在巴霍街里待了已经有24年了，就从小就这边是学画长大的，变化是很多。国家的经济也发达嘛，路也修得很好，很多人都是来西藏之后，他们就特别喜欢转那个巴霍街。周围也有很多已经是世界级的一些非物质文化。 所以游客的话看很多民族的一些东西，比如说包括唐卡、手工艺品。作为一个藏族人的话，我觉得这个文化是很重要，让更多的游客啊，那些国内外的人能让他们了解一下我们西藏的书。所以这个地方我是特别喜欢。